我们是来度假的，不是来渡劫的。中秋国庆他来了，很多小伙伴私信问我，听说第一次进藏一般安排一周七天左右的时间，花3000元就够了吗？我看了他的行程，思考一下，回复一句，我们是来度假的，不是来渡劫的。对于行程，身为多年资深藏漂，听到让第一天就去爬布达拉宫，而且还走大昭寺等满满的行程，我觉得特别的不合理。没有高反的还好，但对于有些不舒服的小伙伴来说，一旦这样玩一天，那么接下来的几天很有可能啊就在酒店里度过了。我觉得行程这样安排的会更合理，只是个建议，仅供参考。抵达当天最好休息，第二天可以选择游玩林芝3天作为第一站。林芝呢，植被丰富，氧气充足，基本可以不用担心高反的问题，而且也能更快的适应高原反应，预算1000加。最好呢要选择纯玩线，当然购物团更便宜啦，600都有，但你懂的。第二站可以选择羊湖，如果要去日托寺等环湖行程，大约需要350加。第三站可以选择纳木错和圣象天门，一天或2天的行程，350到2000不等。最后一站，我们再爬上3700多米海拔、1000多个阶梯的布达拉宫，去了解西藏的故事，看看拉萨白天的全景，打卡药王山50元人民币的背景图。到大昭寺八廓街走走，喝喝甜茶，融入当地的生活，感受一下藏地人文气息。而夜幕下的布达拉宫更如一幅山水水墨画，冲击你的视觉。住宿要求如果不太高的话，可以选择大昭寺八廓街附近的客栈民宿，单机呢只要150元左右。总结一下，一周基础行程走下来呢，节衣缩食3000元预算可能呢还行，但是在藏区6至9月份这个旅游旺季的时候啊，绝对是不够的，这样的预算也许再增加1倍左右。当然也有不花钱也能游西藏的方法，但你会去尝试吗？小伙伴们啊，星辰大海真的都需要门票，欢迎留言扎西的嘞。